朋友们，我这小三轮车今天要涅槃重生了啊！看看，咱们配件终于是等来了，轮胎、控制器、电机、后桥全套。现在我的车把这个斗也能掀起来了。对了，今天还买了10块砖头，一会儿我们拿千斤顶起以后，把10块砖头垫在下面。哎呀，打开了啊，快递，看一下。这个是全幅的后桥250的刹车锅，这个锅你看有多大？70的桥管，这个是什么？加油的，这里就是买的这个后桥，这是高低档线。哎呀，慢慢拆吧，今天是个大工程啊。掀起来了啊！咱这个斗还是可以掀的，发电机也不碍事儿。这里我们顶了个木板，然后这里有2个压力杆。哎呀，这大控制器也用不上了，拆吧，整套都不。大家看看105，要1030，没有110。这个2折开得了，2折开。是啊，你量刹车锅了，应该一样的。他说1.3米的车，1.3米就能安上去。车厢是1.3米的，这个就配套。你看我这车厢1.4米的，靠里面靠外点。给大家看看啊，这是以前的小刹车盘，太小了哦。看看这个大的啊，这个是250的。这会儿2个后桥也是比划好了，先焊一下，先定个位，然后不焊结实，先定个位，然后上去车上量一下。如果位置定好的话，咱们再加固。主要是焊这2个小耳朵，用的小摇车上的移动电源啊，新兆蓝的移动电源，带着电焊机，3000瓦的移动电源，好给力啊！电焊机都能用。现在咱们后桥已经装车了啊，莫哥把那个后桥上的那个耳朵拿电焊加固一下。后桥装完以后，咱们就上电机、上控制器，然后最后上油砂系统。大工程啊，老铁们！现在莫哥在前面装油砂，刘哥呢在后面装电机。看我的手。今天大热天啊！现在咱们上控制器啊，看一下，这是正极，这是负极，然后这是黄绿蓝象限，棕灰白6根象限。先把它都拧松，先给它都拧松。这个控制器跟别的控制器长得也不一样。大泰6项永磁直流无刷控制器，这回咱们这叫全幅后桥，整车的重量全部压到桥管上了。这回咱们这个轴是没有重量的，这样的话以后再也不担心断轴了。而且看到这个刹车盘了吗？虽然是鼓刹啊，但是它是液压的油刹，250的大盘，刹车效果比较好。电机在这里给大家看一下，电机后桥牙包。现在后桥彻底装好了，电机也装好了，控制器也装好了。现在刘哥在接线啊，很快了，今天看样子是可以搞好的。我这小3轮啊，今天终于是涅槃重生了，这回牛了啊！这大后桥大电机，这回带劲了。虽然咱们这个车上头这个壳子是有点破了，但是咱这套动力系统是相当的牛了。现在装这个高低速的这根线呀，进不去，就从这个位置打一个洞把它穿进去。有这么大的啊？啊，轮胎不着急装。这里，从外面打。这里啊，打个洞穿那根线。你看，就那个头那么大。
把那盘子管拴了。好，他这管看着他那个手。哦，你搞你的嘛？我看到他那个。你搞你的。这里。啊，从这里还是这里？不，这哪里都得，就是这儿，穿进去的。它是。这个怎么办？它是小的，哇，这么给力！不行，那个垫片太大。行，完美。哎呀，这儿开个洞就完事儿。给老铁们看一下啊，遇到个大问题，但是莫哥完美解决。它这个刹车油管是这种铁管管，它得自己掰角度，这家伙我们都不敢掰，我都怕掰断了。现在莫哥，你看这角度掰的，看下面这3通。哎呀，天都黑了啊，终于是搞好了。现在莫哥拧最后一道螺丝了。天黑了，明天给大家拍试车的视频啊。今天的视频拍不了了，太黑了。一会儿我们吃饭了啊！虽然是条件这么艰苦，还吹着电风扇啊。看咱们移动电源有电，简简单单弄了1、2、3、4、5、6个菜啊，肥肠、鸡爪、鸡，这不知道是啥，这也不知道是啥，这回锅肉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老铁们，咱们明天再见啊！